绕过千年，逃不过此情难断亦难绝，往事千金我一生的誓言，我用山川作酒，请你旷世温柔。他太懂了，用心就会懂。世上无难事，只怕有心人。但只似我一不休，我成一夜孤舟，飘荡江水悠悠，只剩我一番深情徒留。我用山川作酒，请你旷世温柔。就算只似我一不休，我成一夜孤舟，飘荡江水悠悠，只剩我一番深情徒留。拍鱼八嘎呀，拍鱼八嘎呀，躺着看电热毯。你那这天夏天这么热吗？这么冷吗？奶奶，这么冷吗？夏天，奈奈，你是不是结婚了？反正我知道你有女朋友，因为你有女朋友，我也希望你过得好。虽然我没跟你聊天说话，但是我一直都在默默的关注你。我知道你有女朋友，我就没给你发微信消息了，因为我怕嫂子，就是万一被嫂子看见，然后影响你们两个感情，引起不必要的误会。因为有个能陪你的人，让你没那么孤单，我觉得挺好。结了，然后我就没给你发消息了呢。羡慕啊。内内哥都铁树开花了，老婆孩子热炕头了。都是我怕嫂子看见，然后误会啥的，然后我就不敢给你发消息。引起不必要的误会嘛。然后你们两个再吵吵啥的，但是你要跟我说话，我都会在。你要记得，你跟我说话，我都会在，知道吗？别人也是，就所有有我微信的哥哥，你们跟我说话，我都会在。虽然我不跟你们说话，但是是因为。我是一个格外注重分寸感的人，就是结婚的有家的，有女朋友的，我是绝对不会主动发消息的那种，因为我怕就是嫂子看见了引起不必要误会啥的。这点信任都没有，没事儿。哎呀，但我跟你说，看着就是回事儿。女人也是非常有占有欲的。我这么说吧，内内，我要是你媳妇儿，我操，老娘他妈作死你啊！老娘今天跟你没完，你不给我上活俩点儿，今天没完。
知道吧？酒足饭饱，隔壁二嫂吃了一个烤饼，一点牛肉串，吃了三个生蚝。酒足饭饱。饭后来一根吧，兄弟们。那哪个抽烟不？会抽的来一根啊，兄弟们。那个我还是就是真心的，就是很珍惜与你相识的这份缘。然后就是啥时候等着，就是要是有机会啊，有什么契机啥的，你要是来黑龙江了啥的，你记得来佳木斯溜达溜达呀什么的，或者你要是跟嫂子去哈尔滨啊是什么的，反正很珍惜这份缘，希望能一起见个面，坐下来吃个饭，像个老朋友一样吃个饭啊什么的，就觉得足矣。希望能以后能有机会一起坐下来吃个饭，聊聊天，像个老朋友一样就足矣。是哪个有眼光的女人看上了我内内哥呀？哎呀，果然优秀的男人都不会被剩下，都是被女人了，都分分钟都给抢走了。吃嫂子的醋呢？属实，我跟我内内哥就是相差的远，属实就是嫂子就是近水楼台先得月了，就是这一块。还有我丢掉了一切。我胖了20斤，还能接受吗？你还能接受吗？你知道吗？爱你并不容易，是需要很多勇气。大家有办卡的可以送个办卡，我们众筹一下过个三星呗。你相信吗？这一生遇见你，是上辈子我欠你的。
嘿嘿，我今天很开心啊，嗯，我今天真的很开心，今天内内哥来看我，反正今天让我开心的点有很多，嗯，不要缅怀过去，不要期待明天，最好的就是现在，很开心，嗯，你不说啦，你也胖了20斤啊，我的妈！嗯，是，原来那个哥可瘦了，咋？你是结婚以婚后就是中年发福，嫂子喂的好是吗？现在有嫂子给做饭吃了，可以吃健康的饭，与你共度三餐四季，是吗？嗯，如果最初最终的归宿都是择一良人。选一城市，三餐四季，春夏秋冬，如此度过一生。那我希望我们都能找到如自己所愿的人，一个灵魂高度契合的人，一个充满趣味的人，一个能在漫长岁月里让你欣喜的人。他如一股春风，让你心生欢喜。它如一轮明月，让你时常去凝望，可能让你有一些无所适从，但更多时候，它静默地陪在你身边，默不作声，却显得特殊而温暖。愿你我都能找到让你心生欢喜的良人，共享三餐四季，清风明月。奥利给！我比那司仪还能扒吧，欢迎这位虚祖宗师，你好，嗯，你好。我会永远把你留在生命里。最近就是前几天一直在听一首歌，叫做《三生三世》。我看看，上两天把事情啥的抽空一点点解决了，给那个身份证啥办一办，嗯，屋子啥收拾收拾，嗯，然后给电脑设备啥调一下，然后我要开始，然后恢复一下5-6天没跳舞了，然后恢复一下体能，然后开始拍那个某音的作品，然后调一下电脑设备，然后用电脑播，嗯。一点点弄，嗯，我昨晚睡了1个小时，我3点起，凌晨3点起的，3点半到现在，然后我昨晚睡了1个小时嘛，然后我下午播了2个小时，然后睡了不到3个小时，补补觉。我现在还有点精神呢。我想即便也是感激你，不顾劝说坚定选择和我在一起，
风餐露宿颠沛流离也不急不离彩虹来看过红尘名利你也曾一语自怜自艾可生活啊除了胜利没什么足迹夜里回首患难岁月我泪流不已别熬了那今天有点开心嘛我是不是有点老了哎算了不问这个话了问完了我心里不得劲儿问完了我心里不得劲儿那我下了兄弟们12:40了我下了兄弟们完了我明白天再播白天再播兄弟们怎么样我下了你们早点休息哦你们早点休息哦早点休息哦小马哥未婚夫八三虚祖天成哥奈奈好吧早点休息那我下了那转一圈我转一圈吗我给你转一圈吗好嘞好嘞我给你转一圈然后给我点个关注送个办卡行吗哥我给你那个最给大家最后澎湃一下的啊大家最后澎湃一下的啊小礼物走一走其实我也有点舍不得你们但是我内内哥说让我别熬了因为我很听话最后一激情啊兄弟们找个曲儿都是你的错，谁爱上我，不知不觉。
却满足被爱的虚荣，都是你的错，你对人的宠是一种诱惑，都是你的错，在你的关注，然后睡个好觉，我也睡个好觉，我们明天白天见。